曾经在2014年5月的亚洲峰会上首选为当地特色菜的苏式熏鱼，今天给大家安排一下。先准备5斤一条大草鱼，按屏幕上把所有的调料搁里，最好腌制一晚上。然后起锅烧油，五成热的时候，哎，把鱼放在里边。提前拿厨房纸给把水分吸干了。这点炸好了，哎，控干了油，起锅烧水，先把屏幕上所有的香料放在里。煮到这种程度，再放调料，这阵儿已经满屋飘香了。希望这道肉酥鲜甜的小鱼儿能让您在虎年保持一年的小甜蜜。然后把这个汤汁煮的还剩一半的时候，过米漏把鱼提前搁里泡一会儿，把油泡出来，还能让鱼更有味儿。在起锅之前，把这刚才那个姜汁再熬的比较粘稠了，浇在鱼上，这就得活了。哎呦，连刺儿都是酥的。绝对是到了位了，我不会形容了，我先递大伙尝一口。